块牛腩，泡上水，泡好的牛肉给它切成大大的小块，冷水下锅，用酱料酒撇去浮沫，用温水给它清洗清洗，加进温水，葱、酱、花椒、大料，茄子去一下皮，茄子切成条，撒上点盐给它抓吧抓吧，然后拿大水再用清水投一投，起锅烧油，葱三爆香，放进海虹，这些海虹是我前几天冻的，茄子条放里头，焖它，点辣椒丝、酱菜，稍微加点盐和酱油，搁住它。西红柿给它切了十字刀，开水烫一下，把皮西红柿一个切丁，一个切块，把锅匀一匀，撒点盐，西红柿放进去，放点香菜，玉米，茄子炒海虹，牛腩炖西红柿，紫菜汤，开吃。这个牛腩，新鲜的香椿。